快快的是保养水，今天这台 BMW 136 1995年的小红 M42 引擎我们要来更换这个啥抛碰扑，然后抛碰扑你看这边老油老做多有无？基本上这个2条这个油管从油壶渗下来的部分，这是几乎漏到严重无解了，是人安尼讲啊，但是我那个破解应该是没问题啊。有啊，一水了，但是一水了之后会跑空气进去，但是大部分水往低处流嘛，你不可能逆流上去，所以你甲看这个所在，伊遮流可能就是遮，对这中的油风造出来，或者是从中间，然后它做成啥？内底真空的内漏你即马你热胀冷缩塞烧的时候无，伊金属就去膨胀起来，伊就压缩比变较细，空气就走袂又做会正常。但是这个贴啥无好贴，下面这一颗转起来，然后上面这一颗再转掉，再拆的时候这3颗拉掉，这个pulley要先拿起来，它固定只有2颗，一颗在那边，一颗是挡在这个上面，就只有2颗，算是好拆啦整理的部分你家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整新 M43红标，安尼90磅，这个价钱你们上网看那个都很透明化，那个我们就不聊了。有主要是这个是要交换的咱来看，拿出来，瞬间。LUK 啦，你知道？这个你要翻修，唔知我懂。自己翻修是觉得应该是可以，但是没有东西可以换的。你就对这个贴开嘛，它就是这样，3颗那个pulley在这边，然后伊这2支螺丝有拖出来，来好啊，这样算好贴的。然后有一个进一个出，这反正那个算会使啦，手都可以安尼。我咧看，我迄个镜头就是中间露出来，这中座中座拍起咧捞，还有头前这前面有那个轴承，轴心这个正常是打开贴开这个撒起来拉出去，内底应该是固定的那种吸型扣了。好，我们先这样放着啦。开工了，开始了。然后这个油壶的也要先抽掉。这集风罩敢要救起来较好听啊？免啦，这你救最好救啊，较袂过烧过天啊。好，抽干净了。这个要拿掉，来，这个老车怎么用？这个把它拿掉，这样拉，下面就这样就起来了，好不好？这样再拆是不是很方便？然后等一下这个油壶也是要换掉，要换掉的部分，这个因为有氧化，我们换新的，上面要把它截掉，要换这个。你一直写对灯啊！哎呦，佫真正呢！你有够巧的呢！啥你捌跳过你也知？啊？你是爱安尼做啊？我想叫 A 链钱哪有可能吊会起来咧？你用一个独立力，伊就拎去。所以讲这真正重要修理车含这业余真正有差呢。我当初就唔知影批大声用起来，伫咧转对灯对到要笑去啊！你这放零了无？批大卡放掉啊？对啊。我是讲，你油壶敢要先绕我？油壶先跳我啦。好啊。安尼等下伊出来嘛较好跳嘛。我等下欠管位卡。你就配合的沙，还佫有这个无？伊这油壶转开，这个紧开就当开起来。这个有一个张力器。就这一颗，然后皮套先放松，对，16个
塞开，啊，平开，我要你倒平啊是安怎？我帮你换只，我帮你换的，好，好来好，过来，好，而且我要做100的，好，放开，好，出来了。这个就是318好处，你有刚才调拍要拍调要下。这个我们要先把油壶取下来，要更换油壶，然后最主要这个管子回路，我们中间要把它套上那个白龙水使人高潮的秘招。这说起来通病它就是为什么会一辈子一直漏不完，对不对？伊就是这啦，它都没有这个墩嘛，你正常要做这个嘛。所以你怎么锁都锁不紧，所以要换上去打胶锁紧，这样才不会漏。这个就是我们要把它后来大概锁这样子所以我们要站那个距离，你知道用条螺针要刚要换去站的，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要截掉先拉起来，拉下来了。伊迄叫硬化的。敢无拖？无这先啊，射顶啊，安尼伊就无夹掉。伊迄就是硬化，头前叫硬化的。出来啊！那油壶里面有个油环很脏。先我老了，差不多了。我们先来。拿个这个来比对一下，搁一条，安尼共款对，安尼会使。这条可能做歹救的你油壶可能爱先烫者。你敢要用迄硬落去塞？要用那个下去，人讲去剃包皮的，剃包皮。好，OK， 安尼这。这先套零，先撒起了嘛。好。没了。好。伊这头前是伊旋转是正常的，刚正常。无正常。我甲你讲，我是想讲，头前这你看要用线打甲撒掉，我直接扫出来就好啊。迄你撒会做歹撒的袂？你撒会做歹撒的，你线打帮我撩开啊。无等下套来才讲好啊。迄条碳嘛是爱套啊。卖着变较大个啦，系啊，好。好，我会记这油壶敢若46啊，甲36啊，我会记敢若是通用的啦。看起来是通用的。通用应该是啦，好 ，OK。伊无可能为了这个开一个。对啊，安尼使你若油漏了的时阵，这条先互我好无？这条嘛。这条先互我。好啊。迄条毋知几号的。21。我要撒掉，要顶破。这条我会记这样真暗我就说这边嘛，它这样动它是不正常，而且内底有硬化，所以这个后来要把它流掉啊。而且流掉，我会记头前的头是变大的啊。好 ，OK， 下来了。因为它这个螺丝前面是中空的。那个上下垫片要注意，要较袂漏落去落啊。垫片我内底有。内底有咧好，平装者。伊垫片咱2块咧吧？系啊。顶下夹的。好，搁另外一。这等下若有，我要先换掉，若有就先换掉啊。好，这一条。照我来讲你迄个啥？你线搭帮我线开线开我这个要撒出来，我就要开始做迄个讲啊。好。安尼要缩起就好啊。好。你咧撩的时阵，这内底莫撩着，就小可撩破会当开就变出来。你确定安尼会使吗？确定会使啊。我是讲你内底开，你确定内底嘛是我都。无来会使啦，无要紧，你就离开，就袂当我这样换就好啊。咱底下就是爱冒险。后来评估之后风险太高，因为伊这伊细坑有细坑转大坑，你知道？转这，所以他这边合理怀疑，伊缩起来时，伊甲遮暗暗，你毋知？他这边来这边，
伊这个叮当，照讲是才袂老啦。但我是感无甲用，佫感觉太突然，你毋知？这正常是来讲压伫遮，伊去互定尔。无要紧啦，等一下再评估啦。哦，就是这边漏油的，啊，后来那2颗，哎，管顶迄粒，管顶敢佫食螺丝，佫食油管的，迄粒还佫透，还个套，迄粒先佫透，透到0开当，迄粒压力上悬的是迄粒啊，我来变好水哦。我们再跟开啊嘛，我们再跟师傅说那个这方向机漏油，你若是用个电珠泡啊，可能较好，但是电珠泡精力佫愈贵啊。是没有漏油问题，但是整理的话贵到烂脚脸。哦，这个很难拆，拆起来之后，后来这2根拉掉就可以拿下来啦。根本我刚刚看这136安尼，这算好套的。我感觉这手路安尼算还好。嘿，lucky 也是歹铁。所以我为什么不喜欢开6缸车就这样？因为它那个4缸的。它是6缸的车架，用4缸的，这样空间会很大。我就问那个师傅说，为什么要加这碗？这碗不知道到底要创啊？而且白龙雪杰作，顶一集用的搭，足巧哦。因为那个没有压力的地方可以这样用，所以那个管子后来那个部分是可以这样下去操作。所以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颗。哦，最主要我要看这个编号，这粒可能出厂20档，到今天毋捌换咧，对啦，买也毋捌整理咧。来哦，开奖了哦，来这个上面，哦，他写这样子，过来，拿过来，哦，这我10年前另外一台车捌换一届。啊，这个 LUK 就是有2种，一种是木杯型的，安尼就好啊。对，应该是这里老油对了。好，上车了。安装的部分把它规划成下集，谢谢收看。